多人会好奇，看病到底要中医还是西医？他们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这边跟大家做一个分享。以我们咳嗽做举例，中医的诊断方法就叫做望、闻、问、切。其中闻诊是应用了听觉的使用，透过患者发出的声音形态来诊断不同患者的相同组数、不同个体的正气虚盛以及疾病类型。例如咳嗽，我们可以根据患者咳嗽时候发出的音量强弱、音频高低、质感是轻的还是浊的，来鉴别诊断我们这位患者他的咳嗽是寒的还是热的，是虚还是实。怎么分辨呢？第一，咳嗽如果是轻轻的，感觉好无力，常常就会是属于虚症，需要在我们治疗感冒尾巴的同时加一点补气药。第二，咳嗽的时候如果夹杂着痰声，但痰又是稀稀的，是肺脏腑有痰湿。第三，若偏干咳，痰是少的或甚至吐不出来，我们的肺部可能有一些燥邪。所以你以为我们中医师开药是这么的简单吗？所以其实开药能不能够符合你当下的体质是很重要的。我是张宏明医师，如果你有久咳不会好的困扰，都欢迎来板桥树林中医诊所找我哦。